好，我叫子瑜。现在呢，我好无聊，我想玩些东西哦。是音乐课的吗？是我呀。现在呢，你说想玩些东西吗？是啊，有什么东西可以玩呀？我有 DIY， 你想玩吗？当然想玩啦。DIY 是什么呀？我已经给你一些东西了，几分钟就会到了。真的呀？那我们等一下吧。那我唱歌给你听好吗？好啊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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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我可以跟你一起唱吗？好呀，好呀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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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叮咚叮咚，谁呀？啊，应该是我的朋友来的吧？不是，是我给你的东西。啊，行吧，那我去拿喽。那你在这里等着。但是东西这么多，我怎么可以拿那么多？谢谢你了，音乐课导，你拿这么多给我呀。因为我想问你一个问题，可以帮我吗？好啊，是什么问题？其他音乐课的也有名字，可是我没有，可以帮我改一个名字吗？好啊，就叫音乐比卡吧。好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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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啊。音乐比卡可以吗？好啊。如果你说好的话就好了。好呀。那怎么做呀？音乐它那怎么做呀？就是做这个网子是做粘土的，就是这样玩的。那我不打扰你了，你去睡觉吧。好呀。那我做吧。首先拿开这个出来，这个是刚刚做的，是我做的。还有很多花是我做的，还有玫瑰花。玫瑰花是我自己做的，就是用这个模型做，是怎么做的呢？你们知道没有？模型做呢，就是要用这个模具摆在模型下，不是拿模型摆在模具，拿这个粘土摆在模具下都可以的哟。如果呢，你呢？不成功的话呢，就用这个吧。那之后就把一个玫瑰放进去。等一下我们就要用了。这些树叶是比卡帮我摘来的。那我们首先要做什么呢？音乐比卡里又来了。是做一座山，还有一个树。原来这样做啊，那你去休息吧。好。那怎么做呢？那应该用深绿色吧。哇，这个真的是深绿色呀。那个是什么颜色呢？这个。那我们来看一下。是用黄色、深绿色还有浅绿色找均匀啊，好啊。是来一半呀，要来一半。然后戳一个圆形，然后好像一座山的一样。哇，好像不够大，再来下
先深绿色。哇，掉进那里了！不用捡，我先拿。那要用的就是哇，这个新粘土会有时候呢会，因为它变成圆形，它就会滚，好像一个球一样。如果它硬的话，就已经是一个球了。然后有什么呢？有一棵大树，那我们就摆在这里吧。还有这些哇，还有很多呢，还有我记得还有一个绿色的，还有一个是我刚刚掉进去的这个，那我们会摆吧。这些是我自己做的，如果你们不会做的话，要看一下我的可是那个呢，要等几天才会出来哦，所以你们不要急。如果呢，你那个呢，觉得你会做不会做的话，就不用看。那还有，我就做完这个3的了。可是我做的呢，这个菱形呢，我也做了一个，还有一个这个我还没有摆进去哦，来看一下有没有先我，没有了我好像，它现在有一个花花，好漂亮的哟，这个花花就摆在面前吧。来看一下就做完了。那粘土的那个怎么做呢？你们呢，如果喜欢做我的粘土马卡龙框的话呢，真的很好玩的。可是呢，我的粘土不见了，我就找音乐课的去喽。音乐课的，你说有粘土粉紫色的，可是我找不到啊。我摆在很远的地方，你去找一找，那我去找一找，等我一下哦。哇，我已经找到了，在这里是浅的，还有深的，那看一下吧。我已经拿了出来，哇。那我们的应该是这个盒子吧，我打开看一下吧。打开看一下，是 cream 啊，我可以擦一下。这个应该不是做 cream 的吧？马卡龙就是这个浅的是马卡龙，那我们首先要做一个大大的圆圈，不要把这个均匀，不要把在这里摆的均匀，不要，就直接之后压一下，然后不要压一下，就分成，就用剪刀剪一半出来吧。然后用一半，然后就再画一个圆形，然后在下面打一层，它就会做一个。可是呢，我们要用这个连进去，因为这个粘土呢不是那么好用，所以呢
为这个不是轻粘土，是有点硬的，不是很轻很轻，不是轻粘土。可它也是轻粘土，可跟轻粘土不一样。轻粘土呢，它是很松软的，可是这个不是那么松软。看一下，我看。好了，就做了一层啦，后面一层也要做哦，所以我们后面一层也要压一下。然后在这里，漂亮怎么办呢？我们呢就要再拿它出来，它就会很好不好？我们呢，如果你那个是有点硬又有点软的话呢，你呢就要加一些水。如果加水的话呢，还是不能做了。哇，那些胶水真的不好用，因为这个胶水是不好。如果你们要买我的胶水，要买我那种胶水的话，千万不要买哦。之后就用生的，这个就是它的 cream， 就是奶油。哇，这个有点硬，所以要拿些水来做，所以要拿水。那水呢，就要拿些水进来。那拿水进来的话，一定要拿哦。所以呢，我一定要拿水。所以呢，一定要拿水才可以哦。那我们快点拿水出来吧。水就是这个，谢谢。之后摆在这一下，然后拿它出来，然后搓一搓，然后要拿纸巾哦。拿纸巾，我先拿哦。然后还有要拉一下你的手，拉一下你的手，就可以。加多点水呀。这个马卡龙呢，我们就要用工具来做一下喽。因为呢，这个做马卡龙很难做的，做皮先压一下，叶子做一下漂亮的。那我们就要用宝石在这里切一下，就漂亮了。之后拿手指在这里摸一摸，就好漂亮了。那马卡龙就做完喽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一定要订阅、点赞，还有按一下小铃铛哦。可能还有这些树叶可以摆在这里。那你们可以，因为我们觉得很好玩，我就做了很多。这些，还有一个这个 cream 是直接马卡龙的，可以出去。还有一个是跟这个树一样，还有一个还有一个说的那个那些发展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一定要订阅哦，点赞，按一下小铃铛。